草原上升起不落的太阳，草原上升起不落的太阳。哎，这个我刚才也想说，你要不你唱唱这歌。草原上升起不落的太阳是我刚学声乐的时候第一首作品啊，我是14岁接触的声乐啊，那会儿先学的美声，然后就是唱草原上升起不落的太阳。草原上升起不落的太阳，这是一首，就是它是一首非常非常反正不难的歌，是一个不太难的歌，但是它确实考验基本功啊，它是考验基本功。我听谁的伴奏呢？不行，这个伴奏不行，我瞧不上。这是，你看这种老歌的伴奏啊，都挺杂的。那就杂音特别大，那就还是上一个吧，这个更不行。这咋不是伴奏呢？啊，我没打伴奏，不伴奏。伴奏，呼伦贝尔大草原，就唱一个那个草原上吧，草原上升起不落的太阳吧，看哪个伴奏更好。蓝蓝的天上白云飘，白云下一模一样的旋律啊，不一样的词儿，不延迟了。对，我发现了，不延迟了，解决了。你看，这么快呢？啊，我刚感觉也不延迟了。